你跟隔壁老王媳妇儿真的没法比。有什么？你看看你做的这什么玩意儿？西红柿炒鸡蛋。你是不是就会做西红柿炒鸡蛋？你就不能多跟隔壁老王媳妇儿学学？西红柿换着花样做，干什么？菠菜炒鸡蛋嘛。又是鸡蛋，怎么？你前男友还在卖鸡蛋？还是你们家亲戚又在卖鸡蛋？西红柿炒鸡蛋就算了，菠菜又炒鸡蛋，我真是服了你了呀！你能不能多跟老王媳妇儿学学？别老是跟鸡蛋过不去，换着花样做，行不行？干什么？鸡蛋豆皮汤。哎呦，这日子没法过了，鸡蛋还能跟豆皮干上？你真是个人才呀！哎呦我的天哪！没事啊，你真应该跟老王媳妇儿多学学。你看人家做的那汤，花花绿绿，看着都有食欲。你再看看你做的，我是一点胃口都没有啊！我实话告诉你啊，你要是再把饭做成这样，你跪下来求我，我都不吃。别鼓励下去吧，我还跪下来求你，你真是没眼力气，天下无敌啊！哼，隔壁老王媳妇好，她没有饭不给你吃吗？晚上不有人睡觉吗？你这没良心的东西！不疼。